很多人呢，感冒了之后总是爱咳嗽，或者平时就有咳嗽的问题。那怎么才能快速判断你的咳嗽到底属于哪一种？又该怎样正确用药呢？今天呢，我就教你从痰分症辨证用药。咳嗽、咳痰的朋友可千万不要错过了。首先，如果你咳出的痰是黄色的，从中医的角度来看呢，这多是体内有热导致的，比如痰热、风热犯肺导致的咳嗽，就有可能会出现黄痰的情况，并且这类人的咳嗽声音呢是比较响亮的，伸出舌头一看舌头红、舌苔黄，这时候我们可以参考橘红丸来清肺热，它对于痰热引起的这种咳嗽痰黄的问题有不错的调理作用。那如果你说我不是黄痰，而是白痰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这有可能是感受风寒导致的咳嗽。另外，这类人还会有舌淡、舌苔白，一遇风寒，咳嗽就会加重的情况。这时候我们可以参考通宣里肺丸，它对于以白痰为主、伤风伤寒引起的咳嗽效果比较好。那最后一种呢，是干咳，也就是干咳无痰，或者是痰少而黏。另外，这类人还会有点手心脚心发热心里面烦躁口燥咽干等情况，这多是燥邪伤肺导致的咳嗽。这时候我们可以参考百合固金片来滋阴止咳。所以如果你有咳嗽的问题，或者说你感冒咳嗽了，我们就可以简单的把咳嗽分为3种类型：黄痰、白痰、干咳，看看你属于哪一种。但要注意，具体用药要经过专业大夫辩证，有问题及时就医，切勿随意用药。